把下面的这一个把这边的每一个的这一方把它翻成真的啊，它是第一个翻的，第二个翻的，第二个翻的，把这边的啊，在第二个把分离翻成结构，把翻成回去等于不需要，这大概大概也不会有问题。有问题要提出来啊。好，第三题。可以考虑一下这个事啊，然后解释说这个程序错的，他错的。哦，那所以你就要去，你就准备程式啊，你要去 trace， 你要去追踪，你就把你自己当个电脑。哦，但是有些同学呢，他说，哎，那我为什么一看就能看出他在做什么？那不然没办法看出来的。那因为你可能中间要绕几次啊，你都不知道他要绕几次。啊，所以你现在继续跑一遍，你要知道他在干什么。好，那我们这一个呢基本上是怎么样？就是，其实你要看说这个程式在做什么。我知道有些同学很聪明，他是怎么样？他是把这个变成声明，把它反过来写，写成了声明。那你从声明看，就很快就看出来他在干什么。哦，那只要看某些内容，那就。比较麻烦，像我即使我自己也是这样子，哦，我是这边给他注明说，我不见得要把声明写错，但是至少我会把这个一一严格到一行左右，我会写在右边，就相当于差不多是有声明写错，啊，那你看那个声明就比较快，啊，好，那我们这个呢，我老讲我也不讲这个错，啊，这个是111，这个是应该是 LEA 吧，对 ，LEA 把这个3006加上7就3005。LEA 算好，所以我们就是把这个3006加上7，就是3001，放到这个 R2。然后再来M1.1是什么？M1.1是什么？End 是吧？好，纯 End 把 R0 把它变成0。对，就是那 R 零是这个，然后是011是什么 ？LD 啊 ，LD 2好，所以呢，这边就是11002 R 2，所以把 R 2的资料抓出来就是3001 P， 抓出来，然后再把这一个里面的内容放到 R 4里面，所以 R 4里面这时候就是11，对不对？啊，这是16，15，放到10，然后再来3008，这里是这样，0001加减，就把什么加减？把四跟这个一一年是等于什么？一年是什么？是负二，对不对？所以就把 R4，这一个就把 R4减二，那 R4现在是15，所以减二就变成13，对不对？那实际上这时候我们再去测试它是不是负的，一定是负的啊。那测试它是不是负的，假如是负的话就跳到应该是跳到这里啊，然后负的话再跳到这里，因为这是2，那是 A 加上2是 C， 所以跳到这边那就减啊。那假如不是负的话呢，就做这里，这里就是加一，把谁加一？把 R0 加3就是加一，把 R0 加3，对不对？加3，然后呢，加完了以后，然后我们就全部让跳到哪里？跳到这里，3008。啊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讲不管怎么样跳到哪里去，跳到3000C，
减四，对不对？那三十年 C 减四是多少？就是八，就这样算。啊，因为 C 是12，12减四就是八，就加到三十。那三十年八这边，那就是把 R4 减二，然后所以 R4 也来放15，然后一直减二，一直减二，一直减二，看减几次。每减一次，只要它不是负的，每减一次就 R0 里面就加少，对不对？那我15要减几次，它才会变成负？这个减15除以2，好，你只要减一次，它变成负了，我们就到了。对，所以你不能让它变成负的，就是15减2除以2就是7。你减到第八次，它就变成负，这样对不对？好，啊，所以你减了7次，然后每一次我 R0 就会加3，就是要乘以3。你减一次就要乘，加三，再乘以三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个答案就是这样。啊，第三题，好，再来第四题，下面是这个程式，然后呢，请你看看这个程式在做什么事。那这个程式我不追了，我的追就是刚刚那个方式，啊，就是这样子，一直给它做下去。然后呢，这一个基本上是什么？基本上在这里。这个指令是干嘛？就是把 R0 加上 R0， 结果放到 R0， 对不对？所以意思就是你每一次把 R0 怎么样乘以二，好，把 R0 加 R0 再乘到 R0， 所以每次 R0 要乘以二，听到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 R0 原来是放什么进去 ？R0 原来是放3，是不是？因为这个指令是有意义的。啊，等于 D， 然后4年0 1加8，4年0 1加8就是4年0 9，所以考三通了，好点，对不对？放这里，啊，然后呢，这一个是干嘛？这个是把五4年0 8，把五放到一里面去，对不对？就是 R 一是放五，然后就是 R 零放。三，啊，然后这个呢就是去测试，然后这里面是五，去测试看 R5 是不是也就是变得这个连后就是测试，假如四十，那我就到了，就到了这里去，对，跳到哪里？跳到这个图，把它存到400A，啊，把这个 R0 的东西存到400A，到这里，这里。然后这里呢，就是把 R0 跟 R0 加起来放到 R0， 就是把 R0 的结果然后乘以二，啊，那乘以二以后呢，然后再把这个 R0 减一，那 R1 也来放的是啊 R1 也来放的是很搞笑，原来是五，然后每次减一。那每次解力完了以后，我就强迫他又回去，然后就把 R0 啊，又去侦测他是不是，是不是正的，啊，那假如是正的，然后他又 R0 又加又乘以二，只是这边是断 ，R0 就是乘以二，就乘一，就乘一，那乘到什么时候为止？乘到这一个 R1 这里面五变成负的，来，它意思就是你乘二要乘五遍。啊，那也可以说怎么样？你是把0003往左边位移五次，结果是一个。啊，位移一次相当于乘以二，对不对？啊，比如说一，比如这个好，一是三，对不对？你把它往左边移一位，那就变成1点，那1点就是零。啊，那你把10再左移一次，变成11.9，那11.9就是什么？所以你往左边移一位，那就是乘以二。啊，所以这边写说，
三把它乘以二乘五次，或者三往左边移五次，好，那所以这个出来，哎，这什么原因大的？因为六元的，嗯，对，是吧？因为六，啊，三乘上二的五次，二五乘三十二，对吧？所以九十六，啊，应该六乘以十六，十六，好，这个就是。好，第五狗乱了。哦，这个就比较好了，对不对？哦，就是这个子孙比这是比较好。好，这是 R2 先把它清除成零，然后 R0 把这条问的结果是三，这条问里面的三放到 R0， 然后呢，再把 R0 把它取康里，然后呢，再把 R0 加一，所以你知道怎样？这 R0 放的就是负三，对不对？也就是三的 truth count。啊，就放在图上，所以你看这个看起来就快多了啊。因为 R 零里面放多少？再来 R 一里面放多少？它贝塔二，它贝塔二就是一，也就是九元，它一就是十四，那贝塔二里面放的就是十三，这里面就放十四。啊 ，R 一放十四，然后呢？我想说没有写十三，因为你这个 again 应该是左边，啊。这是 label， 这是在对齐的啊。好，然后再来就是把 R2 加一，它没扣分。那 R2 里面放的是什么 ？R2 里面放的是不是就是这个是零？啊，刚开始是零，所以把 R2 加一。然后呢，把 R1 跟 R2 加起来放到，把 R1 跟 R2 放到哪里？那 R0 呢？我们放的是什么？是负三，对不对？那 R1。R 一放的是十四，那关键是我每一次减三，哦，我每次把它减三，所以每一次减三，就是减到什么时候为止？减到这个 R 一跟 R 零加起来是啊负的为止，只要你是两或正的，就算十四，啊，所以叫十四减三十五分，减到负的。减到最后一次，它变成负一，对不对？它变成负一啊，这边就不成立了。它不成立就做对，它就把 R 二再减一。它就要说你 R 二刚刚你多减了一次，哦，你最后一次比如说你现在三，减到第五次，减到第五次它就变成负一。那我再把这个 R 二把五把它减一次，变成四次，对吧？就变成四次。好，他这时候在跳出，所以这个就是相当于在求商，所以我是经常减到负的为止，那最后那一次你要把它减回来，对不对？像这一个十四除以三，哦，实际上只有四元，那你减到最后第五次五的时候，它是变成负一元，所以你要把这个负再拿出来，对，哦。所以我写这个就是厨房，就是你用 LC3 做厨房就这样做，城堡我们教过了，城堡我们教过对，这个就是厨房，哦，你用 LC3 做厨房，啊，好，这个是第五题，再来第六题就是前面把这一个翻成我去 language， 好，那就是照我们上课介绍，就是第一遍。先把这些 symbol 到底它对应的 phrase 是多少，先把它列一个 symbol table， 对不对？然后列完了以后，你是不是知道 beta 1等于多少， beta 2等于多少， again 等于多少，对不对？然后 finish 等于多少？哦，这些你都知道了。好，知道了以后，你再从头再一个一个列。好，一个抓住，一个抓住。好，然后要注意哦，就是点 orange 五千，五千跟点 blue 五千，所以你出来的第一个指令就是五千，这样 OK 吗？好，所以基本上就是我们这一个，那到这边这里要五千二，因为我这边这中间保留了。
保留了二一的地址，他二一的地址啊，所以在这边 port 对 subject 完了以后，你必须再给他加上连二一。好，那加上连二一以后再加一就是这个地方了，对吧？的地址，加一啊。好，因为我这边是说这里保留二一的，好，不是说这里加上二一，是这一个，不是，是这里。加上二一，再加一层可以。好，这个是保留二一的地址，了解吗？好，好。那这样有没有什么问题？大家有没有什么那个题，那个答案帮你改错了，怎么样？怎么样？没有啊。好，那没有，我们现在这个题目，那个考试卷交回来。那第九章呢，我先跟各位介绍一下基本的观念。好，那你这基本观念你知道了以后，看这个同学就对了。但是你只要不知道这个基本观念是什么，你们不知道到底他在讲什么。好，那这个基本观念呢，就是有一些你一定要修到作为系统，他就会告诉你。哦，那我现在告诉你，你就会知道说，哎，这个东西到底是什么。啊，这个东西要配合硬体。哦，所以我们通常我们在上，我们有一，其实我们以前有很多这方面的课，包括计算机系统。好，就是在介绍计算机整个的效果，但是即使你上到计算机，他也不会告诉你哪一些是硬体做，哪些是软体做。所以你看完以后觉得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这样子做？哦，搞不清楚。那等到你后来知道说，哦，原来有些它是硬体里面做，帮你做出来的。哦，那你才恍然大悟，哦，你怎么不早讲？哦，所以我们有时候是练了五六年，那练到研究所以后才发觉，哦。原来这个东西以前大学部有些课本都不讲，到底是怎么做出来的？好，他说你没有办法把整个东西连出来在一起。啊，好，我们这一章主要介绍什么？是介绍总程序。什么叫总程序？就是步程。那步程是干什么用的？步程是说，比如说你现在写一个程式，好，比如说我现在写一个程式，写一个程式是干嘛？是做，比如说我这边输入一个值39。然后我要把39变成负39，对不对？有个程式啊，输一个值39，然后这39我要把它变成负39，然后等一下就是说，哎，输入一个50，然后现在把50变成负50，然后等一下又输到这边啊，我要输入一个负3，好，我输入一个负3的这个整数，然后我要把负3变成正3，等等等。哦，我在我这个程式里面啊，时常会碰到一个输出读进来，我要把它变成负。那你假如你没有少读进的观念的话，那你变成怎么样？在这里你要塞一个指令进去，让它做输出商品。已经刚刚我们考试了，对不对？把3读进来，我要把3变成负3，是不是啊？哦，那3变成负3你要怎么办？你要把3放到一个 register 里面去，然后再请上，然后再加一，对不对？你就是至少要2个或3个值，这样。所以你在这里面，你这个程式里面呢，里面你只要做负的，你要去把那几个指令写进去，写到这里面。好，那你就看到你这个程式，比如说你这边这个程式总共要做100个数的负，做负它的功能的程式。你就看到这个程式这里面，哇，一堆一堆，你就直接都完全长得一模一样，啊，都是那，然后加一，是那，加一，那，加一，那还加一，将，看到到处都是这样的。那这样有什么缺点？第一个，这个程式很难记，不是？比如说我现在这边，啊，比如说我现在总共加了1000个，哎，现在做1000个数的数差值，你就看到1000份几乎是一样的东西，这样一直重复。你从一个对比这种东西，他说第一个这个程序变得
第二个这个可是否好不好懂，怎么不好懂呢？因为层次变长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而且有时候这个 memory 会爆掉，这个层次太大了。比如说我现在如果我要做这个2000万个数，对不对？那这两千万个数，哎，你说要把这个 source property 里面的这三个值用塞进去，哇，这个层次变得好大好大。好，那我刚刚讲的只是做 source property，但是你假如比如说我现在有一个，我每次有一个数，哦，我要去求它的，比如说，五次方，开五次方，那就要你去找到一个程式，就让你把一个数开五次方，然后这个开五次方的这个程式写出来，总共有十个方程，对不对？你像你每一次开五次方，这个数要开五次方，要把这50个方程放在这边。这个数要开50次方，这50个方程要塞一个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程式就很大。那50个方程还算小事，对不对？比如我们现在叫你解一个一元，这个一元多次方程式，哦，或者要你解一个什么，方程式的根或者什么，哇，那写出来有时候是好几百，哦，那你怎么办？这里要求这个某一个方程式的根，这里要求某一个方程式的根。然后这里开五次方，然后那你又要干嘛，对不对？一大堆。啊，那你假如没有副程式的概念，你就是要把这个超级塞进去。啊，这里开五次方，开50个指令，这里开五次方，就是这个50个指令进去。所以你会发觉说你的程式啊，相同的部分几乎一大堆，都一样。啊，从这个程式又大又不好看，所以呢，在电脑里面就。发展的一个叫做副程式，那副程式是怎么样？就是我现在这里要开五次方，我这样跳，飞有什么？跳去，然后我这边专门写一个开五次方的程式，的那个程式在这里，然后每次要开五次方，我这样就跳了这个，那这边呢就做把这个开五次方的结果算了。对不对？算好了以后再跳回去，就这边只要一个指令，一个对。好，然后等一下到这边，比如说50这里，我要开5次方，我再把它这一串，再把它跳到这里。好，那这时候呢，这个是做-39的开五次方，这里是做50的开五次方。等一下我再到这边-3，我又要开五次方，我再接一次啊，跳回去。然后他又帮我把负三的五次方开完了以后，我再回来。哦，这个就是叫做副程式。所以你的程式里面，这整个这个主程式，这我们叫主程式。对，好的。主程式。所以你在这个主程式里面就，哦，很清楚。啊，那比如说我这个程式，我叫做开五次方。啊，比如说，开五次方，我去了多久？我说开五次方，啊，开五次方，对，好。他说你就把这个程式调到这一个，所以这边调这个来，这边就写一个5 square，可以看到没？这边就写一个5 square，你这个程式就，对不对？读到这边，哦，这边负39开五次方。读到这边，哦，这50开五次方；读到这边，哦，这个负3开五次方。所以你在读这个主程式的时候，很舒服，很轻松。哦，然后程式也很短，这个我们叫做省这一块，我们叫省。啊，那省一点，有些叫关于的副程式，就这个是主的，就是副，叫副程式。那副程式只要一个。你这边不管你呼叫1000次、10000次，这个副程式开五次方的副程式，就一会存在机体里面，就一会而已。不像我们刚刚的这边要这个50个指令，这边要50个指令，这边50个指令，来，这不需要，这一会50个指令在这里。啊，好，那你呼叫副程式对不对？
你在这边会不会碰到什么问题？你看你这样跳过去来这边，对不对？那你就会问啊，哎，为什么做完了他会跳到这边来啊？对不对？那奇怪，他怎么知道我刚刚从哪里跳过来？哦，所以他要有一个机制，哦，这个整个电脑的这个架构里面有一个机制，就我这边从这边跳，对，跳到这边来以后，我这边执行，哦，然后我要把下一个地址要存取，存在某一个地方。那当我这边做完了以后，我有一个特殊的指令，是 RET。那为什么有 RET？ 哦，你看那个最后那一段那一页有一个 RET 的指令，就是专门护城是做完了，靠这个 RET 这个指令，去把你刚刚跳回来，跳到这个扫毒键之前，下一个指令的地址。你存在在那个地方，对不对？去把那个下一个地址啊抓出来，然后放到 PC program counter 里面。啊，所以这个护城是刚刚执行完以后，最后一个指令一定是 RET。假如你那你说，哎，老师讲我不写 RET 的，我这个人就是很铁齿的，就不写 RET， 不写 RET 就存在，对不对？这个程式就不是如履不齐的这样子。好，所以他只要放到 RET， 比如说我现在执行到这边，执行到4000，对吧？下一个指令你是不是要执行4000？他就会把这个4001，当你做这个 JSR 这个动作，就是这也是一个指令，对吧？各位可以查后面，啊，这也是一个指令。当你做 JSR 的动作，他就会把目前在 Program Counter 里面的那个。就是4000，他会把它储存在某一个地方，一个秘密基地里面。那这个秘密基地每一个这一个电脑的架构都不一样。然后就 LC3， 他就把它放在 R7 里面。好，等他把它放在这里面，这样。放在里面，然后就开始你就跳到这边执行了，对不对？执行完了以后放到 R7， 它这里面是4000。放到 RET， 它就把这个4000放回到 PC， program counter 里面，就变成4000。那放到program counter 4000，下一个指令是不是就执行4000？那就对。好，那比如说等到你做到这边是4112，这边，那下一个指令是4113。对不对？那这时候你跳到 JSR 五 square 对，好，他又把4113，这时候是 program counter 里面就4113，这里就4113。好，他跳进这里之前，他就把这4113存到 R7， 所以这里就变成4113。然后他就只点这一个。50再开五次，就是做完了以后，他又放到 RE， 对不对？好，那 RE 他又把4113再算回去 PC， 变成4113。好，然后这时候他又把4113。那当你在执行这个护城式的时候，这个 PC 的值会变。比如说这个 PC 是我们举例的，比如 PC 我们从5000开始。当我执行 JSR 五 square，PC 就会从4001，它就会把这个5000灌到这个 PC， 啊，所以原来 PC 是4001，对。当我在执行4000，降 JSR 的时候，它是4001。那这时候呢，它就把4001，啊，放到这里来，4001，然后把这个5000。放到 PC，所以下一个指令就是4000，然后你就继续往下做 ，PC 这边5001、5002，对不对？一直做，对，一直做到这 RET， 比如是5000、501F， 这个 RET，
好，那这就是 R 一跟最好，就是 R 七里面的4001，范围是 PC 这边的40。好，没事。所以下一个指令就是40。那你在4002、4003，就是做到412，对不对？那做到412的时候 ，PC 是不是413？那他碰到 JSR 降这个 JSR， 他又往前5000又放到 PC， 但是在放到 PC 之前，他会把4113存好，然后再把5000放进去。好，那是不是下一个指令就直接？这就负责这个事情。执行到 RET5MEF 的时候，他又把 R7 的413又放回去 PC， 所以这个 PC 会一直变，5002这样一直变，对吧？等到执行到 RET5MEF 的时候，他又把413放回去，所以他又重复整次，又回去这个4113，这就是这样。那这个 PC 呢？就会一个4114415这样子之变，对。假设我们这边就有一个 JSR， 这边是做到4232，它又降回到50位，那这时候呢，这个 PC 就会变成4233，下一个指令4233，对。那当它跳到5000之前，它会把4233。用电阻的方式放到4233，放到，然后再把5000放到这里，所以主程式又跳到副程式，好，然后这个 PC 就变成5001、5002的降低数值，执行了 RET5001 还有这个指令的时候，它又把4233又放回去，所以程式是不能是平衡的，又跳回到这个4233。所以呢，走不去，跳过去再回来，就是靠这个机制。那这个机制要软体配合，你要练习。啊，软体就是你要提供这样子的指令，这些啥？或者是号号，然后 RET， 你一定真的要写 RET， 那才会跳回去。啊，你只要没有写 RET， 它不会做这个动作，把这边你存留的这个位置放到 PC 上，所以你没有办法回去。等它回去，跳过去回来就依靠这个。这样 OK 吗？啊，所以你只要写这样，这些什么，然后你要跳到哪里？那这个后面就是 PC offset， 好，它他会帮你算到这里到这里，它的 offset 是多少？它是某些天你就把这个 offset 就放到这些刷后面的指数里，它就当做 PC offset。好，那这个是我们一般以这个使用的写副程式就是这样子。所以你变成说你要做了一个工作，就要把它写成副程式。那每一次你要跟他做同样的工作的话，就是 JSR 过去，好，他做完了以后 ，RET 回来 ，JSR 过去 ，RET 回来，好，这是一种使用者程式。但是有一些副程式呢是很难很难，一般的使用者没办法。啊，比如说从那个印表机这个东西出来，那个基本上就是一个程式。啊，或者是从磁碟读一个字进来，哇，假如这种还要使用者写，我们没有人要去写程式。啊，因为太难，这个很少人会写这种程式。啊，或者是说，我们刚刚介绍了荧幕，对不对？就是你要把东西从荧幕印出来。我们刚刚是很简单的那种驱动程式，对不对？但事实上现在的荧幕的做出来不是很简单嘛，
那里面还有八核，还有什么缓冲器，还有什么哇，还有双八核，啊，那个很复杂的东西啊。所以一般的使用者呢，你就不会去写它。啊，你假如说你要写一个那种程式的话，可能你研究了一个学期，都还研究不出来，结果你那门课也不结束，对不对？啊，那你就被放下了，对不对？那所以通常系统。或者 PC 一个 PC， 它不会让你写那程式，所以它就帮你写啊。那这种叫系统啊，所以现在很多的这个 driver 就是机动程式，都已经被写成系统。那写成系统程式呢？比如说是一个印表机啊，它是一个系统程式啊，你要印出来是一个系统。比如说你要 keyboard 刷字键盘是一个系统。比如你的滑鼠，就是点一个滑鼠，对不对？哦，你只要从滑鼠读进来，就你按哪一个键，然后你是按，你要做什么事，对不对？你要针对某一个地方按一个键，啊，到底按了什么键？你要执行什么东什么程式，执行什么东西，它都要传回来。那这些东西都是系统帮你写好系统程式，可以理解。啊，好，那这些系统程式呢？它是就是用 TRAP 的方式呈现出来，所以我们后面毕业有一个 TRAP 的指令，你知道 TRAP 这个指令，它这个指令我们考试也有用到 ，HALT 基本上就是一个 TRAP 的系统。啊，就是你呼叫这个 TRAP 这个指令，它系统就停，这程式它就不能帮你做前置动作，啊，不用你使用者去做，因为一个程式要把它停，要做很多很多，我们叫做 housekeeping 的动作 ，housekeeping 的家管，要家管的动作，把它 memory 要去清除啊，然后你的状态要干嘛，要干嘛，哦，那个很复杂很多，所以它就把它卸掉，一个。系统，好、哦，那还有就是我们的输入啊，这个结果的输入啊，然后呢 monitor 的输出啊，这些等等，它都选择一个系统程式。那系统程式呢，是基本上是怎么做？它基本上是这样。好、哦，我现在说 TRAP， 好，X20，那。当你写这样子以后呢，它系统就是配合应用，它做什么动作，它做了什么动作。这边有一个我们叫做那个 trap vector 的表，啊、哦，叫 trap vector 一个表。这个表呢，比如哎，我就从0000开始，然后一直到。这边0020，然后当你写 TRAPX20，它就到这个是一个机体啊，就在机体里面，啊，就跟你放程式的那个机体是一样，只是系统会保留一块叫做系统的机体，这一块是你使用者摸不到，你没有办法去改它的东西，啊，那通常都在哪里？就在记忆体的。开始，就从0000开始，啊，然后0020，你的学 X20 就0020这边有一个地址，比如这个地址是 X4080，啊，那这个地址指的是什么？就是你那个系统程式的起始地址。好，所以这时候你的记忆就会从0000开始知道在。哦，表示点点点，中间这边有一个 X408，所以真正的那个驱动程式是这个，就放进去。然后这里呢，就是一个一个的那个，好像向量一样啊，就一个一个的这个，比如你现在 TRAPX20，然后 TRAPX22，啊，或者是 TRAPX24。好，每一个对应的就是一个系统。
哦，一个系统。哦，所以我在零零二留在这边，那零零二在这边，下一个对。那下一个，比如我说 A S， 哦，这个5070，看，所以这一个系统软体就放在5070。然后这个系统管理就放在4080。那假如说，比如说你只要呼叫 DRADX20， 比如说啊，我们比较会看，那它有它自己的计算的，比如这个是从 keyboard 读一个字进来，那所以以后你要从 keyboard 读一个字进来，你只要写 DRADX20， 好，然后这边这个4080这边就放在 keyboard 的系统，好，那它就会 X。DRADX20，它硬体就会从把0020这里面的这个4080这一个16-bit 放到 PC， 那放到 PC 以后，你等一下执行就是从4080退出 ，OK？ 哦，那这边就执行就是 keyboard 的这个启动。那 keyboard 就是程式，哎，最后一个指令就是。一定是 RET 一样 RET 好，把它做怎样？等下做完了，它就回来就一样，你就会过得出去。哦，只是差别差在说，哎、欸，我系统帮你写，那这边我就放一个表在这边。哦，那这你很容易这样就，比如你现在装一个 driver， 装一个系统程式进去。那系统自动会帮你找一个位置，比如现在这个表，哎，这边0021还没有人用，对不对？那你可以放在这边，那它就在记忆体找一个地方放这一个系统的。比如我现在找到的位置是原块位置是啊8231，其实位置是8231，我可以放我这一个系统来，那就把这个 AS 8231，然后把那一个系统程式。灌在这个8231开始了。好了，那你现在这个系统程序就可以。啊，你下次你要用到这一个装置，你就用 DRADX21，哎，你就可以用到这个装置，就可以去跑这一个系统，这样可以吗？哦，所以 PRAB 是。发展电脑系统的公司已经方便化程式一些系统的控制程式，好，这些系统控制程式几乎每一个都会用到，而且是都是比较稳的，好，跟 IO 有关系这些系统的系统，好，他帮你写，然后他会就帮你装好，装好的位置他已经存在这个表里面，好，那你了解 DRADX20， 它就会做两个，做一个两层的动作，先到这里0020把这个地址包括放到 PC， 啊，这里就是这个东西，这个系统，啊，这样 OK 吗？所以我们这一章介绍的就是这个，啊，那一个就是 DRAB。一个就是 JSR 或者 JSR 啊，然后呢，再来就是 RET 是 return 是回去啊。那 JSR，TRAB 是什么意思 ？TRAB 事实上是陷阱，是吧？啊，以前那个捕，你要捕狮子或者是兔子，要设置一个陷阱，啊，那个陷阱叫什么？那为什么它叫 DRAB？ 因为就是这个，你只要呼叫这个，它就会掉到这里面来。啊，这里面一格一格，就掉到这里面来。它掉到这里面来，这里面你就把这个看成狮子，把狮子抓出来。啊，这4080就捕捉狮子，一个兔子。好，这叫 DRAB。然后再来呢，有一个指令叫 JSR。JSR 的话，它就没有用两层的概念，就直接跳到那个。副程式的系统，这是我们平常能写的副程式，是用这一种系统写的副程式，提供的副程式用 DRAB。好，那这个 JSR 呢，就是这样，找图片的时候。
跳动不准时。好，然后另外还有一个叫 JSR 啊，叫跳动不准时，但是用 base register 来跳，就跟我们 LD 跟 LDR 意思是一样。好，然后再 R 一，然后你只要有注意到我们后面还有一个指令，没有这些东西提到过，就是 R T I 这一个。这个 return from interrupt， 好，这个是当你 IO 是用中断的方式来写，你就是要这样写。但是我们因为 RPI， 我觉得大家懂得我们要，所以我们唯一的后面那一页的指令，就说这个指令，我们不会介绍。其他指令到目前为止，我们都跟各位介绍过。好，那今天只是把这个 jump 转组件跟 DRIB 做一个大概的介绍。我们下个礼拜回来，我们就给各位看看你怎么样去用这些东西。啊，这是啥？是 jump 转组件，好奇色。这啥啊？就是 jump 转组件。对，你后面跳的是什么线？好，那我回答你，下个礼拜回答。好，好，这样子，好，谢谢大家。